我是本次负责考核的张扬，你们都想拜入我青云宗吗？想。很好，我已经感受到了你们的诚意，所以你们都通过考核了。不是说青云宗考核100年最严，怎么今天连门槛都不要了？怎么？难道你们不愿意？我愿意，我愿意。成功了，我成青云宗的弟子了。大师兄，我也愿意。还有我，还有我。张扬，谁让你收这么多人的？你给我滚上来！师傅莫急，还有几个没登记完，马上就好。快，还有谁没有登记？快上来！好了，你们现在已是我青云宗弟子。第一个宗门任务，沿着这条山路跑到山顶大殿，我在那里等你们。老三，你怎么办事的？把这么重要的事交给张扬那混小子？掌门师兄，我下山前特意叮嘱过他，一个都不收。到底出了什么大事，把我们都叫来了？出了什么大事儿？你问他干了什么好事儿？臭小子，把宗门牒谱拿出来！不就是收了点弟子吗？哼，给你，正本也给你，我早就不想管这破烂摊子了。你收的人，你处理。10年了，我等了整整10年了。风餐露宿，大作练气，那也叫修仙？从今天起，我来教你们到底该如何修仙。你叫什么名字？报告大师兄，我叫王宝乐，我是第一个到的。很好，给你个任务，按到达的先后顺序登记所有人的姓名。人齐之后，我再讲解入门事宜。首要任务就是搞清楚青云宗到底还有多少家丁。这方圆300里都属于青云宗，这么大的地盘，居然穷得连门徒都不敢收。还是得改革。结余灵石103枚，堂堂5000年宗门，就剩100块出头。大师兄已经登记完了，一共87人，请大师兄指示。首先，恭喜诸位成为青云宗的门人。我青云宗创立5000余年，能加入这里是你们的荣幸。但是，大家有没有发现一个问题？你们以后住在哪儿？宗门需要振兴，而在座的各位都是振兴我青云宗的人才，总有一天要一飞冲天，万丈高楼平地起，吾辈当自强啊！我问你们，愿不愿意和我一起去共同面对？大师兄，我们该怎么做啊？现在要做的就是去修建自己的住处。大殿后的7座山峰，除了峰顶，你们可任意挑选位置。2天后再次集合，我将传授你们修行之法。今天第一课，培养你们的动手能力。怕累？怕累还怎么进步？能吃苦就能进步，加油，努力！吃得苦中苦，方为人上人。吾辈当自强啊，不能凡事依赖宗门，能自己搞定就靠自己解决。这就是青云宗，果然与众不同。第一节课就是在培养弟子的心性，一颗吃苦耐劳的道心，胜过一切天赋。还是年轻人好忽悠啊！哼，盖房钱也省了。干嘛？师叔，有件事得麻烦你。我想巡查一下青云地界，但我修为低微，怕遇到歹人，想请师叔陪我走一趟。
就这事，行。走之前还请师叔帮个小忙，怕那些新弟子没有工具，2天内怕是建不好住所，请师叔出剑，帮他们削些树木。你说什么？让我去劈柴，又飞剑？我就知道这小子找上门，准没好事儿。臭小子，我把运气全撒在这些树上。愣着做什么？还不快感谢凌云师叔！感谢凌云师叔。没吃饭吗？大声点！3、2、1，感谢凌云师叔。师叔，够了，我们走。老伯，我青云宗最近急收灵草药材哦。好嘞，我这就去招呼大家准备。朝阳，宗里有多穷你也清楚，你到时候拿什么来买他们的药材？师叔放心，山人自有妙计。小子，我得提醒你，不能祸害那些普通人，他们生存不易。你要是敢抢他们的东西，我们这些老骨头绝不会同意。师叔，我什么时候说过要赚穷人的钱了？那你赚谁的？谁有钱就赚谁的呗。好歹咱们也认识10年了，你见过我欺负普通人吗？这倒没有，你对普通人似乎比对修士还要好。宗门若想兴盛，需要大量的门人弟子，这些人就得从我们脚下的这些村落里来。道不远人，所以要与他们打好关系。师叔，你看那边，那也是我们青云宗的地界吧？不错，距离青云峰不过200里。那怎么会有人在那里开矿？这不是偷本家的矿吗？这有什么问题？取石附近的村民发现，挖着补贴家用吧。师叔啊，村民连上山采药都怕猛兽，哪有能力和工具去开矿啊？都给老子快点！完不成今天的量，就扔出去喂狼。师叔，厂子里有高手吗？最强的就是那个穿棉袍的，刚摸到修行的门槛，你都能解决。全部给我停下！好大的胆子，竟敢在青云宗地界偷矿！哼，这无主之地，何来偷矿一说？阁下是眼红这铜矿，想来找茬吧？我安庆城萧家可不怕你。安庆城萧家，那你可知我是谁？我管你是谁，动手！找死！县长饶命！晚辈是萧家萧剑，我们家住与清风派的清风道长是至交好友。青云派什么派都一样，偷我家的矿就得给个说法。此地是我青云宗地界，回去告诉你家主，1月内让青云宗赔礼道歉，否则我青云宗将亲自登门拜访。是，晚辈一定将话带到。那是我们的铜矿，在你们萧家给出交代前，此地即刻停工，否则后果自负。不许再踩！快备马，我得马上回家。你这就把人家的矿给拿回来了？什么叫人家的？师叔，那是咱们青云宗的矿，这些铜矿要是提炼出精头，正好能拿来提升您的飞剑啊！我回去就让师兄弟们都出来，好好巡查一番，咱们的家底不能再让人偷了。师叔，我们去下一站青云市集，请去通报镇长，青云宗张扬来访。在下江之秋见过2位道友，大驾光临，有何要事啊？青云宗方圆300里皆为我青云宗地界，这事儿你知道吗？哈哈哈，此事在下还真不知。现在
你知道你在青云市集收税多年，我青云宗要一半。阁下这是何意？想明抢不成？抢？这市集因我青云宗而生，地盘是我青云宗的，要你一半是看在了你维持秩序的份上，否则就该全部吐出来。哼，好，好，好，真以为我江之秋是好欺负的？想要灵石，绝无可能。你们真的是青云宗的人？我查过了，你管理青云集市22年，这里的酒楼、药房、兵器坊，你抽税20抽1，外加各种好处，对吧？就算每年只入账1万灵石，22年也是22万，55分成，你应该给我11万灵石。11万？你这是抢！放肆！我这人讲道理，你要是不给，我只能不讲道理了。好，我给。你很不老实啊！除了灵石，这些年你搜刮的药材、材料，难道就不该分一半给青云宗？你不要太过分！你看，我没有直接动手杀你，也没抢你的储物戒指，已经很客气了。你要是还不知好歹，那我只好亲自动手，检查一下你的戒指了。我认栽。所有收获都在这里了。另外，我再出5万灵石，这是我这些年全部的家当了。很好，那么你掌管青云集市这20多年的事儿，就算了结了。两位，我管理集市20多年，非常熟悉这里。如果信得过，我可以代管，只要3成收益，剩下全数上交青云宗，如何？师侄，这集市本是无主之地，大家在此谋生，我们向他们收钱，是不是不太合理？师叔，集市若无人管理，必定大乱，甚至会出人命。江道友，我倒有个更好的建议。前辈请说。我想带我师父收你为青云宗记名弟子，你意下如何？多谢师兄引荐，我愿意拜入青云宗。好，那师弟你准备一番，稍后随我们上山。我与师叔还有些事要办。师侄，你这又是何意？此人刚刚还想对我们动手。师叔，此人是个人才，把他变成自己人，集市管理的问题迎刃而解。宗门还多一位高手，一举两得。老板，店里所有米面、肉干我全要了，还有隔壁包子铺，给我蒸500个肉包子，500个馒头。你买这么多吃的做什么？师叔，养家糊口啊。这就是青云宗。大师兄，你可算回来了，我们的干粮还有，就是没水喝了。此去1里有方山泉，以后就在那里取水。看来你们的求生能力堪忧啊！好了，考验结束了，都过来领吃的吧。多谢大师兄，肉啊！从今天起，每7天宗门会发放1次粮食，饿不着你们。吃完早些休息，明日清晨我为你们讲解修炼之道。太好了，多谢大师兄。娘啊，小娘娘，当家的滋味不好受吧？罢了，明日我等去山中采些药材，炼些丹药换钱了。那我只能多画些符了。草纸符虽然不值钱，但聊胜于无。多谢诸位师叔齐心协力，不过这次不必了。三师叔，喜心莲、翠灵草、玉骨花，天哪，你从哪儿得来的？凭这些，我能炼出喜心丹，我们突破有望了。那就拜托师叔了。六师叔，这些材料交给你。五师叔，答应你的上品符纸和朱砂，
画出来的灵符给我，我拿去换钱。哈哈哈哈！好小子，没忘了我。放心，我今晚就开工。这次只得了这几样，不过我采买一番后，还剩下灵石12万。多少？12万。我建议留5万做宗门储备，剩下的7万，我们7人1人1万，分了。1万灵石，我这辈子都没见过这么多灵石。快分，现在就分！孽徒，有灵石居然不分给我，还有你们几个，眼里还有没有我这个大师兄了？大师兄回来了！哇，大师兄带回来好多东西啊！张扬，拜见掌门。师傅，您不是在闭关吗？闭关？宗门都快揭不开锅了，我闭得下去吗？我问你，你带回来的灵石怎么分的？没有我的份吗？原来师傅一直在偷看啊！师傅息怒，弟子以为您在静修，不敢打扰。您的份儿还有各位师叔的份儿，都准备好了。好小子，真能来这么多。这还差不多。师傅，各位师叔，有了灵石，你们便可安心提升修为。对了，师傅，我顺便给您收了个记名弟子，您看明天是不是见个面，传他一门功法？孽徒，我刚拿到灵石，你就给我找事儿？师傅放心，您就露个面，传个功法，走个过场，剩下的事情弟子全部安排妥当。这还行。那明日辰时，大殿见他。好了，就散了，赶紧修炼去。虽说张扬兄弟答应了，但不知这青云宗是否真能容我。虚空而行，这就是仙人手段。好强的气息，这青云宗果然底蕴深厚。大家静坐等候，江修，随我来。江之秋，你的事张扬已与我说过，我愿收你为记名弟子，待你日后立下功绩，再转为正式弟子。弟子江之秋拜见师父，拜见诸位师叔。起来吧，你修为已达金丹中期，比张扬要高，但他入门在先，且是下任掌门人选，你当称他为大师兄。是，师父。等会儿让张扬带你去藏经阁，自选一门功法。我们近期要抓紧修炼，若无大事，便不要来打扰了。弟子明白。大师兄，以后还请多多关照。好说啊，师弟，你先稍等，我先去给外面的新人们上课，马上就带你去。你们知道，你们能未经考核就加入青云宗，有多幸运吗？因为修仙看的是天赋，没有天赋，再多资源也是枉然。你们所有人都没有经过天赋测试，但是哪怕没有任何修炼天赋，青云宗也绝不会赶你走。青云宗总有一个位置能让你们发光发热。大师兄，请为我们测试天赋吧，我们不怕。在测试前，我先给你们讲讲修行的境界。修仙第一步名为筑基，分4步：采气、炼体、辟海、道种。采气就是能否感应到天地灵气，这是第一道天堑，有的人几十年都过不去。只有筑基成功，踏入金丹境，才算真正的修士，届时便可结成金丹，御空而行，寿元大增，活个几百年不成问题。结丹没那么难，我就是结丹境，大家都有希望。来，给你们介绍一下，这位是你们的江之秋师兄，刚拜入青云宗。师兄可是大财主，他只要一高兴，说不定就赏你们几颗灵石修炼。拜见师兄，师兄威武！拜见师兄，拜见师兄！诸位师弟师妹好。
这位大师兄尽带着我一个人薅啊！好了，灵石要善用，但宗门不养闲人。修炼之余，修建宗门，采摘草药，皆可换取功绩点，可以用去兑换宗门资源。现在都散了吧。师弟，走，我带你去藏经阁。这便是我青云宗的藏经阁，1层筑基，2层金丹，3层元婴。以你目前的修为，只能在第2层挑选。这么多金丹功法，堪比神迹的功法，竟如路边白菜一般。拜入青云宗，我赌对了。大师兄，此地功法浩如烟海，弟子实在不知该如何挑选，还请大师兄指点一二。师弟需要什么类型的功法？不瞒师兄，我筑基时凝结的道种是火属性，所以若有火属性功法，那是最好不过。那边，阳炎功、焚天功、南冥离火诀，皆是顶尖的火属性功法，自己去挑一部合适的吧。哈哈哈，多谢师兄。说起来，我倒有些好奇，师弟你这一身修为是从何处学来的？我年幼时偶遇一位散修师傅，带我入门，但师傅他也只有筑基功法，我如今这金丹功法还是从一个对头身上抢来的。哦，从无到有，自己摸索了金丹剑，师弟也算是个天才了，还是个狠人。师兄谬赞了，我算什么天才？师兄您这般年纪便已是金丹真人，才是真正的天之骄子。师弟我今年已经130多岁了，也正因抢夺功法之事得罪了人，这些年不得不四处流亡，直到20多年前流落到青云集市，才算安稳下来。过去的事就让它过去吧，你进入我青云，便是青云的人，以后宗门给你撑腰。弟子愿听大师兄差遣，为宗门效力。很好，如今宗门人手紧缺，青云集市不能无人管理，你对那里熟悉，挑选完功法就回去继续镇守吧。不过，你如今已是我宗门弟子，规矩也要改一改。集市的收入5成上交宗门，3成用于集市的扩建和维护，剩下2成便是你的辛苦费。全凭大师兄安排，若无他事，弟子这就返回集市。朝阳，这么急着叫我们过来，有什么要事？3位师叔，前日我和凌云师叔已经清查了这片区域，接下来就要麻烦3位，将剩下的区域也清查一遍。其一，清查有无外人偷采我宗门灵矿，若有发现人赃并获，严惩不贷。其二，青点山中所有村落的位置标记在案，他们也是我青云的子民。好，没问题。你小子越来越有宗门主心骨的样子，清查之事我一人足矣，速度还快些。你留在宗门还有更重要的事情。大师兄，我们采集成功了，我们都感应到灵气，兵器引入体内了。3日便采集成功，不错，你们很棒。大师兄，那我们下一步是不是该炼体了？可否向宗门申领淬体的草药？使用淬体草药虽能加速，但对你们而言却并非好事。草药固然可以加速过程，但是以自身吸纳的天地灵气来慢慢淬炼肉身，这个过程也可以让身体更加熟悉天地灵气，为日后开辟灵海、凝聚道种打下最坚实的基础。此乃厚积薄发之道，欲速则不达。多谢大师兄指点，我等明白了。去吧，告诉我你们的名字，
然后就回去好生修炼。87人，7天之内竟然全部采集成功，这是招来的，哪是弟子啊？分明是一群天才啊！师父，各位师叔，大喜事，天大的喜事！何事如此激动？我们新招的87名弟子，在7日之内已全部采集成功。坏了呀！这可如何是好？师父，你们这难道不是好事吗？照这个势头，不出10年，我青云宗便能多出80多位金丹，宗门大兴在即啊！张扬，你不知道，天才一多，所需的资源便如江海，我们拿什么去培养啊？资源的问题我们正在改革，未来肯定不成问题。资源咬咬牙总能解决，可真正的问题比资源可怕100倍，是人心。人心。张扬，我问你，这100年来除了你，我们还收过2个弟子，他们人呢？100年前我们收了2个弟子，天赋卓绝，不下于你。我们倾尽所有去培养，短短30年，他们便修至元婴。我们曾以为看到了青云复兴的希望，可是60年前，在其他大宗的重力诱惑下，他们叛出了宗门，不仅带走了宗门无数功法典籍，还盗走了2件护宗重宝。那你们为何不将他们追回，明正典刑？打不过他们2人，修为已经超过了师叔们。不是他们，是诱惑他们的那2个宗门，我们打不过。若非青云还有护山大阵，恐怕早已被吞并了。所以你现在明白我们为何烦恼了吧？一个天才，我们赌上了全部。如今这80多个天才，若再出几个叛徒，青云宗将万劫不复。师父，各位师叔，放心，同样的事情，我绝不会让它发生第2次。你待如何？从明天起，我就给他们好好上上思想教育课。张扬，你说的这个思想教育究竟是何物？师叔们不必多问，等我弄出来，你们就知道了。对了，2师叔、4师叔、7师叔，宗门资产清查的如何？我负责的区域共有175个村落，都在图上了。此外，我又发现了一座被偷偷开采的矿场。看来这100年来，我们疏于管理，确实让不少人钻了空子。我这边发现了3座矿场，被1500里外的云山帝国霸占。我收回矿场时还起了冲突，不过坐镇的只是个金丹期，已经被我打发了。我只发现了1座，但却是银矿。银矿，那可是好东西，其精华可以炼制秘银，是高品级法宝的重要材料。矿我拿回来了，但开采银矿的是千羽宗，他们竟反咬一口，说我抢劫，扬言要找我麻烦。师父，我们青云宗是不是该硬气起来了？师父，各位师叔，若无他事，我便先去准备思想教育的事了。去吧。各位，作为青云门人，当知宗门历史。我这里写了一份青云简史，大家领取粮食时一并领取，务必牢记。从今天起，我们要以牢记宗门历史为荣，以忘记宗门历史为耻。7日后，我可是要考核的。是，大师兄。大师兄，我来领粮食。提问：青云宗屹立多少年了？5000年。5000年不易，我们要继往开来，振兴青云。振兴青云，青云万岁！振兴青云，青云万岁！振兴青云，青云万岁！
振兴青云，青云万岁！振兴青云，青云万岁！振兴青云，青云万岁！去通报你们家主，青云宗来访。青云宗的人打上门来了。老夫萧家家主萧剑春，尔等何人，竟敢来我萧家撒野？家主，就是他们，当初就是他们冒充青云宗的人，抢走了我们的铜矿。好大的胆子，居然敢冒充青云宗！你们可知是死罪？我们需要冒充？哼！天下谁人不知青云宗早已封山100年？你们有何证据证明自己是青云门人？朝阳，把斩门令牌给他们看看。看来萧家主是不打算好好谈了。你们抢我萧家铜矿，还敢恶人先告状！今日不给个说法，休想离开！那萧家主想要什么说法？把几十万斤铜矿还来，赔偿我们停产的损失，然后你们2人当众跪下认错。要是不呢？不赔，那你们就走不了了。不就是动手吗？早说！你爆炎符，青云宗出品，金丹顶峰一己之力，寻觅探宝、杀人越货必备良品。有需要的可以找我预定，量大从优啊！凉风道兄，只能看你的了。年轻人，仗着几张符箓就敢如此嚣张，今日贫道便带你家长辈好好教训教训你。你是何人？哼，贫道清风派长老梁芳，金丹顶峰修为，修炼多少年了？贫道苦修100余载，才有今日成就。师叔，咱俩修炼时间不匹配，不好下手。这个老头修炼100余年，和你差不多。你上。什么修炼时间不匹配？黄口小儿，满口胡言！今天我就替你家长辈好好教育教育你。哼，想偷袭贫道，门儿都……飞剑！道友住手！前辈饶命！前辈饶命啊！饶命可以，交买命钱。仔细算算啊，一个金丹巅峰修士的命值多少钱？你说什么？我一件护身法宝都毁了，你还让我交买命钱？这本就是你清风派和萧家偷我青云铜矿的事，一个宗门进行偷盗之事。不，这和我们清风派无关，绝对无关。我是萧剑春的朋友，他说有几个人冒充青云宗闹事，我想着青云宗乃上古大派，声名不容玷污，这才主动前来帮忙的。可你刚才不是这么说的，还说要替我长辈教育我。师叔，看来有必要亲自去一趟清风派，他们派里好像藏了不少热心肠的高人。嘿，误会，都是误会。晚辈有眼不识泰山，我想起来了，您就是青云的凌云前辈。家师常常念叨，说当年受过您的指点，特意嘱咐晚辈，若有幸遇到您，一定要奉上重礼，还望前辈笑纳。你师父是谁？哎呀，师叔，你贵人多忘事儿，记不得也很正常。萧家主，
偷我青云矿场，本该让你们去宗门解释。既然你们不知好歹，那合作开采的事就不用谈了。矿场我们会另找人，你萧家过去10年盗采的收入必须全数赔偿。刚才打你那张符箓的钱也得算上。道友手下留情，我们萧家愿意赔偿，一事不妨二主。这矿场不如还是交给我们开采，如何？总算上钩了。矿场是我们的，为何不自己开采？师叔，我们没人啊，总不能让你和几位师伯天天下矿洞吧？不如留着他们，给我们赚钱，榨干他们最后一丝价值。那就先看你们萧家的赔偿诚意，再决定是否合作。几位请入内，我们坐下来慢慢商量。不瞒二位，我们是10年前开始出矿的，年产量大概10万斤。早期矿石品位不高，确实就这么点儿。也就是说，10年100万斤。按我上次带走的样品来算，你们萧家这10年赚得盆满钵满啊！前辈息怒，过去的部分我们愿意按现在的最高品位比例全数赔偿。可以，但是赔偿必须尽快到位。那是自然。那关于后续的开采分成，我们4、6分如何？哼，你居然这么大方，甘愿只占40%？不，道友误会了。我的意思是，青云宗占40%，我们负责开采和炼制，占6%，就40%。这，萧家主能继续开采，已经是占了大便宜了，要知足。行，那就40%。我们会派人巡视矿场，你们最好不要有小动作，立刻把赔偿的东西准备好，我们要带回宗门。赔偿的数目巨大，还请给我们3天时间筹集。可以，就给你们3天。师叔，我们走去客栈。2位贵客住在我萧家即可，而且我们也想买些符箓。赔偿的钱没有，买符箓的钱倒是有。梁道友，贵派就没有更强的高手了吗？就这么认栽？哎呀，萧家主，人家找上门来了，打又打不过，能怎么办？赔偿的部分我们会出30%，也只能如此了。你去一趟帝都，把此事告诉殿下，重点说明我们萧家以后没那么多材料供奉了。是。2位请留步，我家主人有请。2位，我是城主府的管家，还请赏个脸。我们是来买符箓的，你手上的符箓我们全要了。价格200灵石1张，如何？可以。各位，青云宗重开山门，手头有一批强力符箓，3日后将在洪庆楼公开出售，价高者得。回去告诉你们的主人，我们不是卖几张，而是要找一个有实力的长期合作伙伴。想合作就拿出点诚意来，到洪庆楼和大家一起竞价吧。城主，事情就是这样。那青云宗的人不仅不给咱们面子，还扬言要在洪庆楼公开招标。我看他们就是想公开售卖，完全没把您放在眼里。哼，青云宗，真以为还是当年，居然不把我这个城主当回事儿。既然如此，那就给他们点颜色瞧瞧。城主大人，现在得罪他们，恐怕不太好吧？他们毕竟是修士，怕什么？帝国的飞龙军就是用来对付他们这些修士的。现在就有一支小队驻扎在城内，你现在马上传令给安庆城所有商会、家族势力，不许前往洪庆楼参与什么招标。
谁敢去，我就找谁的麻烦。我倒要看看，他青云宗的符箓能卖给谁。到时候他们只能哭着来求您。我就让他们把符箓亲自送到我府上，再廉价卖给我。城主英明，我这就去办。二位仙长啊，小店有上好的灵茶，静心凝神，对修行大有裨益。100灵石一壶，不知100灵石，你怎么不送上来？另外，再来2壶最好的灵酒。啊，有百灵酒，500灵石一壶，能加快灵气汇聚。来2壶。张扬，我们得省着点用，你忘了山下还有80多张嘴等着我们养吗？1000多灵石，就这么喝了？师叔，咱们这是为了谈生意，门面功夫得做足啊。师叔，这段时间您为保护我东奔西走，辛苦了，师侄敬您一杯。保护你是应该的。老朽黄桥，鸿福商会的管事人，听闻仙师要卖符箓，特来商议。黄管事请坐，神还没起，先等半个时辰。既然诸位都到了，咱们就先共饮一杯，再谈合作。诸位实在抱歉，我家里小妾要生了，得马上回去，告辞。老黄连老婆都没有，哪儿来的小妾？真会找乐子。哎，不管他，我们谈我们的。不急，再等等，说不定等会儿还有人的小妾要生。各位，我老婆子没了，我得回去办后事。我也有事，先走了。我家里突然也有事，先走了。安敢如此欺我青云宗！一个小小的城主，好大的胆子！我这就去会会他。师叔且慢，我们是来谈生意的，不是来打架的。难道就这么算了？1000多灵石白花了？当然不是，只是对付这种小人，不值得师叔您亲自出手。你们是走错地方了？如果这里是青云宗的招标会，那我就没走错。哦，小姐请坐，不知如何称呼？望明月。慈古香。啊，抱歉，听到小姐的名字，想起了一首诗，唐突了。你们的招标会倒是别致，客人都还没到，酒倒是先倒上了。他们本来已经来了，但是我们可能得罪了城主，城主不许他们合作，都走了。小姐怕惹麻烦，也请回吧。小姐，此人说的恐怕是真的。我们初来乍到，确实不宜得罪本地城主。我们确实不是云山帝国的人，也的确不能得罪城主。如果你们只是需要一个落脚的地方，那就好办了。300里外，青云山下，有我青云宗的青云市集，现在就可以邀请你们入住，并承诺与你们合作符箓的售卖。市集？望小姐现在可以看不起青云市集，但我保证，不久的将来，你想在青云市集求得一席之地，难如登天。你们远道而来，安全得不到保障，而我青云宗的地盘可保你们周全。哼，你有什么资格替青云宗做保证？又有什么资格说能把一个小小的市集做大？他当然可以保证，因为他是青云宗代掌门。这么年轻的代掌门，青云宗是没人了吗？还是另有玄机？我相信你有这个资格，但是青云宗已沦落至此，何其落魄，怎敢许诺给我立足之地？我的麻烦可没那么简单。不清楚，
望月小姐连名字都是假的，身边也有高手护卫。从异国他乡来寻求立足，背后必定风波不小。既然知道，那你凭什么觉得青云宗接得住？青云宗历经5000年，你可知鼎盛之时是何状况？有所耳闻。青云宗虽有衰落，但底蕴还在。我青云宗缺的不是实力，而是改革的信心。只要有信心，青云盛况未必不复。1000年前，曾有一座青云城，规模比现在的安庆城大100倍。说的好听，可如今一个小小的城主都敢为难你们，眼前的难关都过不去，还谈什么腾飞？恰恰因为我青云宗总是被人看轻，才是你最大的机会。试想，当所有人都看好青云时，我青云还稀罕他们吗？口号喊得响亮，可连卖符箓这种小事都要你一个代掌门亲自出马，可见你青云宗已无人可用。欢月小姐，你觉得2日采气算什么天赋？算天才，我当年在父辈帮助下也用了3日，若有人2日便能采气，天赋在我之上。就算你天赋异禀，2日便能采气，凭你一人也扭转不了青云的败局。这样的天才，我青云有78个。不可能，天下的天才都被你青云宗网罗了。你听说过无间道吗？你听说过风声吗？想不想亲眼见证一下，在这种局面下，青云如何起飞？无间道、风声，这都是什么啊？我可以先去青云市集看看，再做决定。我已经展示了青云的价值，望明月小姐，是否也该展现一下你的实力呢？我有钱，超乎你想象的有钱。流亡的公主，还是破落大族的传人，不管什么身份，有钱就好，有钱好啊！青云市集，随时欢迎望明月小姐大驾光临。哼，先别高兴太早。秦叔叔，你觉得他说的有几分可信？我不知道，但青云宗确实和过去不一样了。而且那小子的身份无需质疑，能让凌云子贴身保护，定是青云宗的核心人物。秦叔叔，你认识凌云子？青云宗这一代仅剩青云7子，那人剑气凌厉，当是修炼剑道的凌云子。青云宗虽没落，但毕竟扩过，他们有顶级的功法和法宝，若生死相搏，我不是他的对手。没人敢违抗我的命令，和青云宗合作吧。城主大人放心，我们的探子一直盯着安庆城，还是大人您说了算。大人，有一伙人进了红庆楼，至今未出。我倒想看看谁有这么大的胆子，查清楚他们的来路。二位，这是我们凑齐的铜矿材料，还差1/3，实在拿不出来，可否用灵石结算？可以，1/3的材料价格不菲，你们赔30万灵石吧。没问题，城主府的事儿我听说了，剩下的符箓，我们萧家愿意以500灵石1张全收了，也算对青云宗示好。我卖符箓是为了打开销路，不是为了这点灵石。既然萧家不肯得罪城主府，那便算了。我们一起去青云市集。飞行法宝，
城主查到了，那伙人是云腾帝国的异国人，他们跑了，正和青云宗的人一起，方向是青云宗。异国人还敢跟青云宗搅在一起？吩咐飞龙卫队去给我追，探探他们的底。云山帝国的飞龙卫队，哼，看来安庆城主也不是废物。师叔，我来。正好。也让望明月小姐看看我青云宗的潜力是否配得上我们的野心。有我这个2代弟子出手，才更有说服力，不是吗？他一个人对付整支飞龙卫队，他疯了吗？意欲何为？我怀疑你之中有帝国奸细，立刻停下，接受检查，否则别怪我们不客气。好一个不客气！偷我矿场，算计我宗，现在还敢派人追杀，谁给你们的胆子？别废话，所有人跟我回去接受调查。查清楚了，自然会放你们离开。给你脸了！发宝捆线绳，放箭！这是灵气级别的捆线绳，快开启非洲防护罩，全力推动，撤回安庆城！灵气，他一个金丹修士，哪来如此雄浑的灵力去驱动灵气？吐！破剑诀，又一件灵气，完了！给我下去！你想干什么？都给我滚出去！那是我们的非洲，你不能夺走！你回去给你们云山帝国带个话，非洲我收下了，想要回去，派个能管事的来青云宗找我谈。对了，别忘了为你们的冒犯备好赔偿。你到底怎么做到的？你是不是隐藏了境界？一个结丹期修士，凭什么能同时驱动2件灵气？还有，你怎么可能夺走别人非洲的控制权？明月小姐，说实话，老夫也不知道，他进人之前，从未与人动过手。你采青云楼多久？算1天吧。什么叫算？知道你天赋了得，但藏藏掖掖就没意思了。当初师傅师叔教我们时，我花了1天都没感应到灵气，后来他们汇聚灵气帮我，一下就成功了，所以算1天。赶着才花了不到1天，那他真正采气入体，
岂不是只用了一瞬间？这是妖孽吧？那你天赋如此逆天，为何现在还只是结丹期？你修行多久了？修行10年了，1年采气，1月炼体，2月辟海，3月筑基，半年结丹。1年结丹？那剩下的9年，你都在干嘛？剩下的9年，我都在结丹期，大概是跟着师傅师叔们学的东西太多了，没有着急突破吧。唉，可惜了。你要是把心思全用在修炼上，现在恐怕早就元婴，甚至更高了。你以为我不想突破啊？是我那个金丹是个无底洞，填了9年都没填满啊！这地方是真破败啊，想发展起来恐怕不容易。现在确实不行，但很快，青云宗的名字会再次响彻天下。届时，我们出产的符箓、丹药、法宝都会在这里出手，而且，青云宗将大量招收弟子，天下英才都会汇聚于此，商机无限。我们甚至会考虑开放秘境给外人探寻。好，就凭你这份气魄，这次合作我答应了。我会投资你们青云，希望你们不要让我失望。合作看的是诚意，可我现在连明月小姐的真实来历都不知道，甚至连名字都可能是假的，基本的信任都没有，又如何合作？好说。云堂商会司徒明月，见过青云代掌门张扬道友，拜见凌云前辈。这颜值身段，放我以前那个世界，我得是个顶流明星。这波投资稳了。还不错。云腾商会是什么商会？你们怎么跑到云山帝国来了？就这，还不错。这家伙是木头吗？好歹也是青云宗的代掌门，居然这么没见识。我云堂商会是云腾帝国最大的商会，几乎可以算是皇家商会。我基本上还没有走出过青云宗，见识短浅也正常。倒是你，云腾商会那么厉害，怎么不好好待在家呢？惹了麻烦，不得不离开。现在你知道我的麻烦了，还敢和我合作吗？你还能调动云腾商会的力量吗？我们青云有没有可能和云腾商会合作？你没听懂我的话吗？我就是因为不敢回去才逃跑的。联络商会，岂不是暴露踪迹了？你就说能还是不能？哼，能当然是能的。我有一个提议，你可以拜入青云宗。哼，你倒是打得好主意，想借我云腾商会发展青云宗。但是我的麻烦怎么办？你既然拜入青云宗，那就是青云门人。有人要欺负青云门人，我们整个青云宗都不会答应，对吧？凌云师叔。是。前辈，容小女子问一句，青云能够保护得了我吗？如果是狼牙圣地这样的势力呢？前面跟你说的那2个被拐跑的师兄，其中有一个就是进入了狼牙圣地。50年前，青云宗有过一战，一方是我大师兄青云子，另一方是狼牙圣地的潭秋水。贪战了！凌云道兄，那一战结果如何？这场战斗在10招之内结束，潭秋水终生不得踏入我青云宗万里范围。我决定了，我就拜掌门为师。我决定拜入青云了。大师兄已经不收徒了，你如果真要拜入青云，4师妹和7师妹都可以教你。
你们云腾商会家大业大，我们青云宗现在很穷，你多捐点钱，我保证师傅可以收你为徒。大师兄，我愿意捐100万灵石，你看够不够师傅收我为徒啊？拿来吧，放心，拜师的事情包在我身上。这是我师父青云子，也是青云宗当代掌门。徒儿司徒明月，拜见师父。师父，师妹可是一个了不得的人才啊！起来吧，以后你就是我徒弟了。谁让你给我收徒的？100万灵石，师傅，一个徒弟100万灵石，值不值？什么？100万灵石？有上好的符纸吗？有钱了，给我养阳丹。100万你就把师傅卖了，没出息！我作为掌门，这100万我得占大头，最少要给我30万灵石。师傅，这都是青云宗的发展资金啊！大师兄对你如何，你是知道的，这灵石得给。行，给你40万，多了你看着办。对了，大师兄，这次回来的路上，张扬和飞龙卫队动了手，他结丹期就用了2件灵器。你那试金丹的时候是什么景象？里面什么也没有啊，有什么问题吗？你们的金丹不是这样吗？唉，你的金丹太普通了，我总算明白你为什么要改革了。你这样的金丹确实需要更多的资源。师傅，我想改革可不是为了我自己啊。随便你折腾吧。唉，想我青云子一代宗主，居然收了你这么个弟子。唉。天佑我青云，居然又有人缔结出了混沌金丹！历代祖师保佑，我青云在这一代将彻底解脱了！混沌金丹！居然是传说中的混沌金丹，天不亡我青云宗啊！哎呀，大师兄，差不多行了，我们还等着呢。谁跟你客气了？你倒是快说，张扬那小子的混沌金丹到底是怎么回事？你们应该都清楚，金丹分3品，决定了未来大道的高低。最低级的是3品白板金丹，金丹内浑浊一片，前路渺茫。其次是2品大道金丹，就像你们一样，结丹时便有大道属性。比如老二你，金丹内自带剑形，修剑道1日千里，但修习他道就事倍功半了。而最好的便是1品混元金丹，布局一格可容纳多条大道。嘿嘿，不才我便是混元金丹。哇，大师兄好厉害！你还没说混沌金丹呢，别卖关子了。但无论是哪一品，都并非顶点。而混沌金丹，它只存在于传说中。传说
混沌金丹有一个特性，它无惧任何大道之力，不受灵气、妖气、魔气的侵染，甚至可以炼化一切力量为己用。什么？炼化一切？那岂不是说……没错，我们沾染妖气、魔气，需要耗费大法力驱除，否则便会污染金丹，坠入魔道。可拥有混沌金丹，就意味着他在任何地方修行，任何力量都能成为他的养料。可大师兄，你怎么确定张扬的就是混沌金丹？万一是最差的白板金丹呢？白板金丹是内部浑浊，张扬的金丹，你们没仔细听吗？里面什么都没有，是真正的无。正因是无，才能容纳一切。那他该如何修炼？不知道，他的路只能靠他自己走。但这注定是一条需要无数天才地宝铺就的道路。等他成长起来，我就解脱了。这是我的地盘，你赶紧走。我花了10年心血改造的小院，你说抢就抢，我可是你大师兄啊！哼，师兄就该让着师妹。再说，我为了拜入青云，可是付出了100万灵石。别废话了，你这小院不错，我买了10万灵石，够不够？灵石的问题啊，你看这篱笆刻着驱虫符，我这房间刻着清心咒，这地面刻着恒温符。我修缮了10年，房价涨多快你不知道吗？我对这里是有感情的。所以呢？得加钱。2000中品灵石，这下你满意了吧？师妹大气啊！来，师兄，我给你讲讲这房子的售后服务。这可是我自己的钱了，正好拿去试试我那奇怪的金丹。师妹，这满院的符文虽好，但常年暴露在外是需要维护的，大概3个月就得维护一次。如果年久失修，符文暴乱，把一个金丹修士撕成碎片，不成问题。我岂不是住在鬼门关上？我当然不怕，这些符文都是我画的，我自然知道什么时候会出问题啊。你卖的院子，你负责。你刚才说了售后。当然负责，3个月我来维护一次。不过嘛，画符的材料得你出，朱砂、妖兽血什么的，我这是又耗费灵力又耗费精神力，你好歹给点辛苦费吧。说，多少灵石？哎，不多不多，每次100块下品灵石就够了。金丹内部还是空的，但金丹的壳好像变厚了一点点。天哪，这得用多少灵石才能把它填满？师叔，修炼真是不容易啊！你小子1年结丹，好意思说不容易？大师兄交代过，混沌金丹事关重大，绝不能泄露。师叔，我这金丹到底是怎么回事啊？怎么修炼起来这么费劲啊？张扬啊，金丹分3品，最好的是你师傅那样的混元金丹，其次是我这种大道金丹，而最差的就是3品白板金丹，里面什么都没有，一片空白。原来我是最差的白板金丹，怪不得这么难突破。哎呀，没关系，不就是多消耗点资源吗？以后有需要尽管跟师叔开口。
多谢师叔。师叔，现在还有件事想请您帮忙。哦，我想请您给新入门的那一批弟子讲一场道，就讲筑基期的内容。我们得把他们培养起来，振兴青云宗，才有更多的资源啊。又过了7天，看来大家对炼体都有了些心得，所以我今天特地请来了青云长老之一的化灵子，来给大家讲讲如何筑基。大家掌声欢迎！筑基筑的是大道之基，千仞之山起于垒土，能在这条路上走多远，往往在最开始便已决定。你们看，这是一块玉石，我准备将它雕成一方印章。难道我拿到玉石便直接雕刻吗？当然不是，我得先打磨，先把它切成印章的基本雏形。看到没有？这些被剔除的石屑，就是你们在炼体时从身体排出的杂质。当杂质越少，身体越纯净，开辟出的灵海便会更加广阔。师叔，您已经讲了大半天了，该休息了。师弟师妹们还是凡体肉胎，肚子都该叫了。哈哈哈！好，那接下来就交给你了。师叔且慢，那方章印既然都已打磨出来，不如就顺手雕刻完成吧。还请师叔在章印上刻下7个字：吾辈当有青云志，我另有大用。那7个字我用上了符箓之道，有静心凝神的功效，算是一件小小的法器吧。多谢师叔，恭送师叔。大师兄，把那方印章送给我如何？或者你开个价，我买1万灵石，怎么样？来了，配合的真不错。这件法器不能给师妹。为什么？师叔已言明，修道当志存高远，所以我在此给大家设立一个考题，所有人结合今天师叔的讲道，写一篇文章，题目就叫我为什么要修仙。文章不得少于3000字，所有文章7日之内交给我，我会评选出最优秀的一篇，而这枚可以静心凝神的法器印章就是奖励。大师兄，我不会写字啊，字我倒是认识几个，可写不出来啊。不会写就去学，我青云宗怎可出现文盲？以后不识字的，多加一门读书写字的功课。可是那这次评选我们岂不是没机会了？你们不会写的，好好想想，然后来找我。我把你们想说的话写出来，就算你们的文章。记住，必须是你们的心里话，而且不得少于3000字。可恶，编都编不下去。这题目怎么好像能看穿人心一样？小姐，要不就不参加了吧，一方印章而已。你也修炼了，你也写。你要是获奖了，印章给我。啊，我也要写。我叫春晓，从小在家族长大，是家族的仆人。为了更好的照顾小姐，我得到家族前辈的指点，开始修炼。我叫司徒明月，
司徒家的大小姐，从小我父亲就教导我，只有实力才能掌控一切。大师兄，我想好了，我不会写字，还请大师兄帮我记录。来吧，我叫王宝乐，是白虎城王家的少爷。从小我就喜欢打打杀杀，直到有一天，我惹到了不该惹的人，给家族带来了灭顶之灾。我来青云宗，就是为了庇护。如果能修炼有成，我还要报仇。大师兄，我隐瞒了实情，宗门会如何发落我？宗门有规定，报仇的人不能加入吗？可是，宗门只负责培养你，仇要你自己去报。拿着，这是你的名字。先从练好这3个字开始。多谢大师兄，青云万岁！青云万岁！大师兄，我叫李二，也不认字。李二，大欧村的那个李二。啊，大师兄，你听说过我？我巡青云时去过你们村，见过你父亲。他听说你拜入青云，高兴得很。你可不要辜负他的期望啊！来吧，你可以开始了。大师兄，给你，这是我和春晓的，我们也参加评选。我这思想教育，竟然连你这条大鱼也顺便教育了。我从大家完成的任务里抽了几份出来。春晓，你上来，把这几篇文章念给大家听听。我叫司徒明月。快念快念！怎么回事？我写的这么感人肺腑，他们怎么都没反应？我叫曹莹，在家族中备受嫡系欺凌，连饭都吃不饱，我只能吃肉，那些肉吃得我想吐，我好想吃饭。我的个乖乖，我也想被这么欺负，顿顿有肉吃。我惹了大祸，为家族带来了灾难。我压根想不到，他们居然是定王府的人。你就是白虎城的王宝乐，定王府的苏兴伟就是被你打伤的，他一直在找你，没想到你居然躲到青云宗来了。安静！我没有让你们发言的时候，谁要是再开口，我就要生气了。大家有没有异议？有没有人觉得自己写得更好？很好，觉得司徒明月写的不错的，举手。觉得王宝乐写的不错的，举手。很好，王宝乐以绝对优势获胜。当初入宗门，你是第一个；集合之时，你是第一批。如今任务完成，足见信念之坚定。希望你再接再厉，不负青云之志。多谢大师兄！
所有人领取东西后，继续修炼。7日后再聚于此。你小子不让他们好好修炼，鼓捣那些东西做什么？师叔，我自有深意。现在，请师叔用灵石监视那群弟子，把他们的位置给我标注出来。你这是何意？这一份是大概率没有问题的，比如王宝乐、李二他们。这一份大概率有问题，至少他们拜入青云宗的目的不纯，比如曹颖。这第3份是需要争取的对象。就凭一个任务，你就确定他们有问题？这靠谱吗？别冤枉了人。放心吧，师叔，我心里有数。真不知道你小子在哪里学的这些东西？自学成才。出问题了，你待着别动，我去看看。有什么问题？云山帝国的人来了，来势汹汹，来者不善。师叔别忘了，我现在是代掌门，这种大事当然是我出面。别闹，对面来了高手。有多高？你们打得过吗？我们当然能解决，只是处理起来有些麻烦。麻烦事我来，我能驱使的动灵气，他们奈何不了我。云山帝国的飞龙军，他们想跟青云宗开战。走，看好戏去。飞龙军再厉害，还能有狼牙圣地的潭秋水厉害？快看，是我们的飞龙军！飞龙军来了，我们下去看看。欺人太甚！他们已经撞到门口了，通知师傅来不及了。凌云师叔，让他们停下，不停下，你只管出手。是。停下！我乃飞龙军统领徐柏，你们青云宗的人打了我的人，今天我来找回场子。那就试试。青云宗不过如此，敢欺负我的人，就得付出代价。飞龙军，出击！什么境界？禀报陛下，应该是元婴后期。哼，元婴后期，青云宗真是一代不如一代。既然如此，还有什么资格存在？启动飞舟，上青云！你们是想找死？抢我云山帝国矿产，对我飞龙卫队出手，就是在向我云山帝国宣战。好一个颠倒黑白！倒打一耙，你的意见能代表云山帝国？放肆！殿下乃是云山帝国三皇子，此次全权负责与你青云宗的对接事宜。哼，现在知道孤有没有权利了吧？满足你！四师叔，起阵！五师叔，不去。启公公，
你注意观察，找到这阵法的破绽，一击破之。老奴明白。飞龙军听令，破敌！再射！第2大队准备！就凭你们青云宗，也想和帝国斗？这群该死的混蛋！老五，你画符快点行不行？阵纹要断开连接了。我画的还不够快吗？三师兄，回元丹。大小姐，怎么办啊？雾宗大阵好像要被破了，这里太危险了。不怕，师傅还没有出手呢。只要有他老人家在，这些飞龙军构不成威胁。看到没有？这就是我们云山帝国的飞龙军，是无敌的。青云宗马上就要完了。师姐！哈哈哈！危险！我倒要看看你们青云宗有什么危险！给我杀入青云！今日起，青云覆灭！切，小姑娘，咱家可没看出哪里有危。防御！全力启动非洲防御！喜公公，快回来主持龙舟啊！别打坏了，手下留情，别杀人，留着他们，让他们交赎金啊！四师叔，没事吧？哼，死不了，不就是阵法被反噬了一下？不过这次也是因祸得福，让我找到了阵法的一个弱点，收获不小。全部下船，双手抱头，蹲在边上，谁敢动，谁就死。三皇子殿下还不下来，需要我提着你扔下去吗？姑乃皇室，你们如果不是我刚才喊了一句，你现在就跟那些太监一样了。最后说一次，稳下来。你可以回去了。你们放我离开！回去告诉你们的皇帝，就问他，3000飞龙军，一个皇子，一艘龙舟，总价值多少钱？算清楚以后，把赎金给我们送过来。不对了，之前挖我们矿、追杀我们弟子的事，也一并算清楚，给我们一个交代。这是绑票！修仙怎么了？修仙要吃饭的。我明白了，还请善待我们的人，我会尽快把消息带回去。大师兄，是师傅出手的，对不对？在你们云山帝国把你们赎回去之前，你们都得给我青云宗干活，都给我听好了，不干活没饭吃。我青云宗可不养闲人。这3000人待在这里，每天还要派人看着，太浪费了。你想如何？师侄，他们毕竟是俘虏，总不能……几位师叔，这几天辛苦你们，全面经过青云上下，我准备把他们散开，给我们做点事情。只要有任何异动，立刻动手，不必客气。啊？做事情？我是聘请他们当工人，又不是让他们白干。总理那些新弟子的住处跟工棚一样，趁此机会好好施工一番。我有些事情需要和你谈谈。你想谈什么？此人是青云宗的关键人物，千万不能激怒他。忍，等到回皇城，再将今日之辱100倍奉还。你作为施工队长，带着他们帮我干活。我要修缮87个院子，再修一套大宅院。你让我当施工队长？就你这样的智商，还玩权谋？现在是收服飞龙军人心最好的时候，懂不懂？从这一点看，
你应该感谢我。你让姑的地位一落千丈，姑还要感谢你？说话的时候最好考虑一下在和谁说话。你一口一个姑，不觉得是在拉远我们的距离？在这种情况下，你觉得拉远距离对你有好处？说吧，你到底想和我说什么？我叫张扬，你呢？本皇子李孝杰。李小姐，不好意思啊，我不是专业的，实在没忍住。好了，不开玩笑，我帮你整委，你带着他们帮我挖地，这个交易你觉得合适不？臭小子，我们青云宗不干涉皇朝事务。师父放心，青云宗不会出面。回去以后你就宣布你要修仙。什么？你是说假装？当然是玩真的。就你这种智慧，玩什么权谋？我来教你什么叫做以退为进，假道伐国，暗度陈仓。你这次回去折兵损将，让帝国颜面扫地，皇帝不杀你都算仁慈了。你的兄弟们在落井下石，你还想争位，死路一条。所以你干脆宣布退出皇位之争，去修仙。你就告诉你父皇，你甘愿去领导飞龙军，将功赎罪。等你掌控了兵权，结交了大人，后续还用我教你吗？我明白了，多谢先生指点。可是我还是不明白，你为什么要帮我？我帮你是希望云山帝国换一个懂事的皇帝，方便我们青云宗以后做生意。好，我答应你。行了，事情谈完了，你李队长带着你的施工队开工。将士们，是我李孝杰无能，才让大家沦落至此。从今天起，我与大家同甘共苦，一起干活。与三皇子共进退。地基给我夯实了，你们是修士，用灵力干活。那边，给我挖一个大水池，我要建一栋2层小楼。大师兄，我花20万灵石买你的草棚，你却在这里给自己盖这么气派的大房子，你难道不给个解释吗？你都叫我大师兄了，这还用解释吗？我不管，这个奸商，我要去告诉师傅，你坑我！陛下，飞龙军统领徐柏殿外求见。宣。微臣徐柏叩见陛下。起来吧。徐柏，怎么就你一个人回来了？朕的飞龙军呢？老三呢？陛下，三皇子和飞龙军都落到青云宗手里了。什么？他们青云宗好大的胆子！朕派人去和他们商量，他们居然敢对朕的人出手，好得很！来人，传国师，朕要灭了他们青云宗！陛下息怒，飞龙军还在，三皇子也在，青云宗只是抓住了他们，让我们交赎金。能赎回来，还不赶紧给朕说清楚，到底是怎么回事？我们也没想到青云宗隐藏了如此可怕的力量，只看到一团白云幻化出的巨手，所有人就毫无反抗之力，落在了他们手里。这个老三行事还是这么张扬跋扈，朕明明吩咐了让他去和青云宗好好商量，结果这该死的东西就是这么办事的。要是没授意，喜公公会跟着去？这不过是踢到铁板，找个替罪羊罢了。你估计一下，青云宗的力量大概在什么层次？微臣只是元婴期，实在看不透。但从飞龙军的遭遇来看，那力量远超元婴，所以微臣认为对青云宗动手是极不明智的。哼，等老三回来，朕再好好惩罚他。去，请国师。陛下，徐统领，你确定只看到白云巨手，没看到人？千真万确。那便不是某个人出手，而是青云宗的护宗大阵——天青极云大阵。看来青云宗本身的力量并没有那么强，或许有元神境，
但绝不会有河道境大能。国师，就算只是元神境，也是大麻烦。这次飞龙君和朕最疼爱的三皇子都陷在里面，青云宗要赎金，朕为人主为人父，不得不答应。所以接下来给天玄宗的供奉恐怕要大大减少了。陛下，不如我将此事报告宗门，由我们天玄宗出面斡旋，或许能以极少的代价把三殿下和飞龙君要回来。如果能够这样，那当然是极好了。那天玄宗的供奉可就不能少了。自然。来人，去把镇南王沈君请来。陛下，谈判总有底线，我们的底线是资源随便你谈，不够可以赊欠。最大的底线是青云宗附近的青州，千里疆域。臣明白了。等国师的消息，天玄宗会派人与你们同去，他们可以帮助谈判，但真正的决策权在你手中。臣遵旨。青云，你这小子，上次的小院就让我画了半天，现在又弄这么大一栋房子，这不是师叔您本事高吗？再说，从您的符箓中我参悟良多，以后谁问我符箓跟谁学的，我一定报您的名号。算你识相，风符文、凝神符、净化符文、聚灵符文，一样都不能少，是吧？那是，这些都是师叔您的拿手好戏，对我来说简直是。天玄宗苏明阳，连同师弟同路，以及云山帝国镇南王沈君、国师张宇拜访青云宗。张扬，你负责跟他们谈，不要管天玄宗的人，只管谈。是，师傅。去，弄点泥水在身上，看起来狼狈一点，拿上锄头，去那边挖花园。我能教你的就这么多了。师傅，请再教我一些，我太想进步了。你看，牛气，争权夺利，万万急不得。青云宗张扬，奉命迎接几位前辈，请随我上山。殿下，殿下，你受苦了。王叔，王叔，你终于来了。臣这次来，是接你回家的。青云宗如此对待我朝皇子，是不是太过分了？过分？我请你们来的，在我青云宗不养闲人，要么谈，要么就继续留在这里干活。你们宗门的长辈呢？一个金丹期弟子也配与老夫交谈？前辈，我师父和师叔们都在，不知前辈想拜访谁？另外，我们似乎没有邀请前辈吧？小辈，居然对我无礼！把你师父师叔叫出来，我倒要问问他们是怎么管教弟子的。我是他师叔，怎么管教弟子是我们的事，关你屁事！不满意，你可以离开。元婴期，我是元神期，你不配跟我交谈，让青云子出来。想见我大师兄，你还不配。不过，既然你是元神境，那我可就要动真格的了。长青剑，玉灵袍，耳朵聋，眼睛倒是没瞎。你是元神境，我是元婴境，用极品灵气不算欺负你。青云宗北方30里无人，正好适合我们全力一战，请。一把极品灵气长剑，一件极品灵气道袍，我根本破不开他的防御，只要挨上一下，非死即残，这还怎么打呀？可恶，这下怎么收场啊？两位前辈还请息怒，我们云山帝国这次是携带了大量资源，晚辈只是个金丹，怕保不住，才恳请苏前辈护送。如此大事，贵宗却只派一个弟子出面，苏前辈想必是因此才动了怒，还望海涵。这件事情确实要怪晚辈没有说清楚。我叫张扬，师父正是掌门青云子，如今师父闭关，几位师叔又最新修炼，所以目前我在以代掌门的身份
管理青云宗上下事务。确实是老朽冒犯了，不过冤家宜解不宜结。云山帝国确实冒犯了贵宗，但他们也已知错。老朽想为双方调停一番。青云宗作为上古宗门，不如大度一些，此事就大事化小，如何？苏前辈，我请教一下，培养一个筑基期弟子，折算成灵石需要多少？1000灵石恐怕是需要的。那再请教，一艘可以容纳3000人作战的飞舟呢？折算成灵石又值多少？几十万灵石应该是要的吧。就算按照前辈所说，3000飞龙军加上飞舟，价值几百万灵石总是要的吧？也就是说，前辈的面子价值几百万灵石。3000飞龙军悍然攻打我青云宗，若非我宗门还有些底蕴，是何等下场？如果有人如此对待天玄宗，前辈难道也准备大事化小？不如这样，我捅前辈几剑，前辈若是能笑着算了，晚辈肯定立刻让云山帝国的人走。小辈好胆，竟敢如此与我说话！怎么还没动手，只是几句话，前辈就这么愤怒？看来前辈的度量也实在有限啊。有些老家伙就是站着说话不腰疼。气煞老夫，气煞老夫了！你们云山帝国的事情，老夫不管了！哼！场面话就不说了，3000飞龙军到底值多少钱？刚才已经替你们算过了。至于旁边这位狗屁皇子，就当是天头。你们云山帝国准备了多少赎金？张掌门，我们是诚心来赎回飞龙军的。帝国培养飞龙军已耗尽几十年底蕴，若真要几百万灵石，我们实在拿不出来呀。强行搜刮，或许2、3年能凑齐，但如此一来，帝国必将饿殍遍野。要不差不多算了。师叔，你是对面的吧？他的道德绑架你看不出来？以后这种事儿您别管了，好好修炼就行。唉，那是真惨啊，听得我都忍不住起了恻隐之心。既然如此，如今干脆就算了吧。多谢张掌门宽宏大量，我代帝国亿万百姓感谢您，我现在就带他们回去。哼，年轻人到底是年轻啊。哼，带回去？三皇子你只管带走，留在这还浪费粮食，留着飞龙军，帝国百姓就要受苦。我们于心何忍？飞龙军我们青云宗养了，正好我宗缺人，我们一定好生善待。不可，飞龙军都是帝国子弟，他们的父母还在期盼他们回家，有些老人已经重病在床，就等孩子回去送终啊。张掌门，我们再穷也不能让那些老人失望。我有个提议，我们用一批材料来抵偿部分赎金，您看如何？哼，多少材料？铜矿15万斤，铁矿30万斤。这点材料，恐怕是要让那些老人失望了。再加上100万灵石，我们青云宗现在不差这点钱，我看还是让飞龙军加入我们算了，我们养得起。什么？材料翻倍，灵石再加50万，这真的是我们能拿出的全部了。材料加起来也就100多万灵石，你们总共出不到300万，就想换回3000筑基修士。这样吧，你们带走2000人，给我留1000。3000飞龙军，我全部都要。我用青州所属的千里疆域来换，青州的价值怎么也超过200万灵石了。千里疆域的青州，这笔买卖赚翻了。不要青州，什么土地都不要。师父，听我的。我们青云氏宗门不想建立王朝，要你们的疆土何用？剩下的钱你们10年内还清即可。不过我得提个条件。什么条件？协议已签，希望我们双方能够建立友好的关系，不要再起冲突了。这是赔偿的灵石和材料，张掌门请点收。我青云宗历来爱好和平，从不挑起事端。若非安庆城主擅自派兵，也不会有后续的冲突。不过，不打不相识嘛。
张掌门请放心，安庆城主他肯定活不长，为帝国惹下如此祸患，不拿条命来交代，说不过去。那是你们帝国内部的事，我就不掺和了。不过，我还有一件事，不知镇南王阁下是否愿意合作？哦，什么事情？不知镇南王有没有兴趣和我们青云宗合作，和我们共同开采矿场呢？怎么合作？55分肯定不行，我们可以37分，我青云宗占70%，作为回报，镇南王你的子孙后辈可以有1人拜入我青云宗，无论天赋如何，我们都必定以核心弟子看待。成交！我正好有一个孙子，天赋尚可，刚满10岁。等我回去，立刻就把他送来。届时，我的施工队也会前来青云宗，听候安排。完全没问题。大师兄，这次你可是发大财了吧？这是哪里话？应该是我们青云宗发大财了。唉，以前的青云宗，师傅看到改革的好处了吧？以后我们青云宗的钱只会越来越多。我这不是担心你把宗门给祸害了吗？有什么需要再找我们。好，现在我来分配，材料一半归入库房，作为宗门底蕴，其余一半交给3师叔和6师叔，全力炼制丹药法宝，变成我们的财源。没问题，早就手痒了。灵石100万归入库房，作为发展资金，剩下的师傅您拿走50万。那我可就不客气了。剩下的几位师叔加上我和师妹，8人平分。这太多了。几位师叔必须拿着，你们的任务就是尽快闭关，突破到元神境。天玄宗仗着有2个元神就敢来我们山门叫嚣，这种局面绝不能再发生。你们的实力才是我青云宗最大的保障。我就不用了吧，我不差钱。这是青云宗的分红，大家都有，不能少了你，拿着。明明是好事，怎么听着这么难受呢？师妹，你好像忘了最开始来青云宗是干什么的了吧？合作商业，可你现在都赚那么多了，还要买东西？灵石早晚会花完啊，我们要用现在的资源去投资，创造更多的财富。我们要在云山帝国开办商会，把丹药法宝卖遍天下。大师兄，你想得好远啊！师傅他们早晚会离开，这青云宗以后就是我们的。师妹，你难道不应该帮我吗？有些时候，我发现你跟我爹真的很像。啊？我这么像你爹？是气质。总之，要我帮忙可以，你得答应我，以后帮我办几件事。没问题，我答应你。那商会叫什么啊？叫明月商会如何？俗。那清明商会？更难听，就叫清月商会吧。你来负责筹办，但我有监察权。哼哼，大师兄，修炼我不如你，但做生意你就别插手了。我保证给咱们赚回来海量的资源。我们司徒家可是有200年商业历史的。200年？我说我有2000年的商业历史，你信吗？商业这东西啊，以后我教你。现在你先回去写一份计划书给我。2000年？吹牛！我这就去写。我倒要看看你怎么教我。
孽子，看看你这次惹出多大的祸事！云山帝国的脸都被你丢尽了。父皇，儿臣有罪。有罪？抬起头来，看着朕。这次你闯下滔天大祸，朕还没想好如何处罚你，先禁足东宫半年，给朕好好反省。儿臣领罪。父皇，儿臣还有一事，恳请父皇恩准。什么事？经此一事，儿臣幡然醒悟，凡人权柄，千军万马，在真正的修仙者面前，不过是土鸡瓦狗，不堪一击。儿臣对着红尘俗世再无留恋，儿臣想修仙。什么？你想修仙？你可知道修仙意味着什么？儿臣明白，移山填海，长生不老。与此相比，世间一切皆为过眼云烟。这孩子是被这次背锅伤透了心，还是真的被修仙者的力量震撼到了？朕明白了。你先回府，朕给你3天时间考虑。3天之后，父皇不必3天，儿臣心意已决，绝不反悔。连师傅，儿臣都已经找好了。是谁？飞龙军统领徐柏，儿臣愿拜他为师。学成之后，替父皇掌控飞龙军这支利剑，为帝国镇压四方来敌。好，朕准了。谢父皇成全。王叔，快告诉朕，谈判如何？青州保住了吗？陛下，幸不辱命，青州保住了。啊，当真？他们青云宗居然肯让步？臣与他们斡旋许久，据理力争，最终青云宗答应，除了我们带去的资源，剩下的部分可10年内还清。哈哈哈哈哈！好啊！王叔劳苦功高。不过，他们也提出了条件。说，他们想在帝国境内售卖符箓法宝，并且希望臣家中有资质的子弟可以送去青云宗培养。哈哈哈哈哈！这算什么条件？你做得对。传朕旨意，青云宗在我帝国经商，所有税款全免。税才几个钱，能光明正大往里面安插人手，才是天大的好事。至于派弟子过去修仙，朕这里正好也有2个人选，就以你王府子孙的名义一起送过去吧。臣遵旨。金丹有什么变化没有？没有。继续。这混沌金丹果然古怪，吞了我一点大道之力，居然毫无反应，我就不信了。再试试，万一师傅的大道之力能让我的白板金丹开出大道雏形，以后修炼就事半功倍了。来了，我的金丹壳又变厚了，这效果比吸收几10万灵石还好，太快了！师傅，继续啊，别停！操！继续个屁！老子一个元婴巅峰的大道之力都填不满，辛辛苦苦修炼来的，不要钱啊！比起灵石丹药，果然是吃人修炼最快。等我修炼有成，就下山降妖除魔。大师兄，等等我！这是我对清月商会的一点构想，你给看看。分级制度，豪华装潢，区别对待，这应该是云腾商会的招数吧？甚至说，这几乎是所有商会的绝招。这有什么问题？大家都这么做，说明这是最有效的。我们当然要做的比他们更好。正因为大家都会这么做，所以我们才不这么做。做生意肯定得投资，你不想投资还开什么商会？放心，知道你没钱，到时候借你点儿。不是投资的问题，是格局的问题。那你说怎么做？第一，区别对待可以，
但不要分得这么明显，要给那些小修士一个见识的机会。第二，要给人一种能在我们这里捡到便宜的心理。清月商会要定期以成本价，甚至低于成本价售出一些东西，用这些东西把人流量吸引过来。现在，我再教你一招，叫做会员制。告诉客人，交一定零食成为会员，可以优先购买商品，并且定期开放会员日，所有商品打折。大师兄，还有呢？有这3条就足够了。对了，清月商会你准备让谁去主持啊？我就在头痛这个问题。我们没人啊。秦前辈如何？用我的钱，用我的人来给你赚钱，大师兄，你也太奸诈了吧！我怎么感觉被你卖了，还在帮你数钱呢？师妹，我们是青云宗2代的希望，一起把青云宗建设好，到时候青云宗兴盛的公布簿上必然有你的一份，你的名字将被载入史册，供后人瞻仰。对，为了青云。大师兄，江师弟，有件事情你得准备一下了。青云宗准备半年后开放一个秘境，金丹期可以进入。你是我青云宗3大金丹之一，也要参加。我也可以进入秘境。当然，而且这次我们还会邀请其他宗门前来，所以你得提前把及时的事情安排好。大师兄放心，我一定安排妥当。江师弟啊，能带队前来的都是各大宗门的元婴长老，甚至元神大能。他们身上是不是有很多钱呢？大师兄的意思是对他们下手，这太危险了吧？哎呀，算了，你这脑子，等会儿把司徒师妹叫来，我们一起商量。大师兄，我秦叔叔已经答应担任清月商会的总执事了，不过他想拜见一下师傅，向他老人家求道，你得给安排一下。没问题。你不先去请示一下师傅，就这么答应了？到时候做不到，岂不是很丢脸？师傅就在山上，他又不会乱跑啊，抽点时间见个面怎么了？放心，等会儿把市集的事安排完，我们就带着秦前辈一起上山。半年后，青云秘境将开放，这消息一旦传出，整个修真界都会震动，所以，在这几个月的时间，青云世界必须彻底脱胎换骨。哎，什么境界可以进入秘境？金丹期以下。哎，那我岂不是可以进去了？肯定有我一个名额吧？还有春晓，让他也进去。大师兄，我们2个名额没问题吧？放心，宗门内部肯定优先满足，所有开辟灵海的弟子都有机会。但今天讨论的重点是如何规划集市。这一次，我准备把一些名额放出去，让其他势力的人也来分一杯羹。原来如此，那些宗门的人前来，必然会停留在青云市集，市集就是青云宗的脸面。大师兄的布局，从邀请我上山时就开始了。那些元婴境，甚至元神境的大佬，身上肯定有无数灵石和资源，我们得想办法把他们身上的钱都掏出来。可金丹期以上基本都已辟谷，对食无甚需求，他们又能御剑飞行，行也无法限制，我们能从何处下手啊？住，我们可以从住上面下功夫，开最高端的客栈，把清月商会开到市集去，承销所有高端商品。没错，我会让三师叔研究一些元婴元神境都拒绝不了的灵茶仙酒。另外，江师弟，大师兄请吩咐。你参考我那套宅院的样式，在市集边上风景最好的地方，给我修几10套出来，可租可卖，只要价格合适，什么都能谈。大师兄，规划如此宏大，我们人手不够啊，而且我这边的钱可能也不够。人手，用高价从周围村落请，钱不是问题。我从宗门库房给你拨款20万灵石，必须给我办妥了。